诗篇第二十三篇。耶和华是我的牧人，我必不会缺乏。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，领我到安静的水边。他使我的灵魂苏醒，为了自己的名，他引导我走义路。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，也不怕遭受伤害，因为你与我同在。你的杖、你的竿都安慰我，在我敌人面前，你为我摆设筵席，你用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杯满溢。我一生的日子，必有恩惠、慈爱紧随着我，我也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，直到永远。